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湖北天门的猫远行，我现在是在长春的榆树市。我昨天是在这里搭帐篷，今天很多东北的大哥大爷还有阿姨们围观我，说我在这地方搭帐篷有没有冻坏。那怎么可能呢，我还有睡袋的，给你看一下，这可是我花了1000多块钱买的鸭绒睡袋，扛零下30多度了。我还有秘密武器，所以是冻不坏的。刚刚又来了一个大爷，他说他开了30年的货车，叫我不要去吉林。我真想去吉林市去看雾凇啊。他说如果你要去吉林的话，你会非常的危险。他说这个路啊太窄了，而且车又多，你去骑的话就很危险。而且最近那边不是下雪吗，然后雪中间是轻了一点点，就是那个车多吧，跑来跑去，中间的雪化了，但是旁边的雪就很多，我骑个自行车的话就非常的危险，把我说的有点不敢去了啊。我从那个哈尔滨往这边过来的时候也是这个国道，这个国道是叫202国道。这个国道我走的时候真的也是非常的危险，所以听这个大爷这样一说，我还真的有点不敢去，所以我想去探探路，今天往那边骑一下，如果真的是特别的危险，那我就打转，然后就回到这里，然后往长春走，按照那个大爷说的走102国道。所以我就先以这个方案去看一看情况。好，我现在开始收帐篷。我骑着这个自行车去个漠河。对，去过漠河。对，现在是骑着这个车子回去过年。我就担心骑不到，过年的时候赶不到。因为我现在每天骑30公里吧。30公里。每天骑，因为车子比较重，每天骑30公里。那你车子不骑？按这样一个速度的话，回去需要80-90天呢。你是哪个省的呢？湖北省。湖北呀、啊。对，湖北，就是湖北天门的。哦，那你那个来出了多长时间了？我出来有100多天了吧，4个月左右。我还去过那个西藏呢。去西藏。嗯。然后最北端，中国最北端漠河也去过。漠河就是大兴安岭，黑龙江啊，黑龙江大兴安岭，黑龙江的货。对。啊？没有啊。还好扛得住，我这有个睡袋呢，你看，我这睡袋有点受潮了，我这风吹一吹。睡袋。哦，还要加上那个暖宝宝，就暖身贴，加上那个暖身贴就可以。你这走多远每天？我算了一下，我目前的速度是平均每天30公里吧。对，也就那个样。对，到大坡。对，今天可以到大坡。你在北边回来的，我问的都南坡。我现在是想去吉林去看那个雾凇。雾凇是大坡，你说？对，大坡过去20多公里吧，好像是。28公里，27公里啊。差不多大坡。过山关之后，你在外边住就不冷了。啊，那还骑好远。最厉害的过山关就你这个行程啊。啊。最少还得1个月。那你锻炼一阵子就锻炼不完，是不是？妈呀！那你这人多凉啊！啊？多凉。那我有装备，有这个睡袋装备，还扛得住。那羽绒的。对，羽绒的。啊，你这底下铺的啥不？也加热的吗？不是，防潮的，防潮的呀。对，防潮的。那你这外一层也凉啊。我这有2层，它只能挡下风。你那个是睡袋，你可以钻这里。对，我钻这里头。那你挑战呢？这是挑战。对，挑战。挑战极寒，是东北的极寒。挑战，你是哪里人啊？我是湖北的。哎呀妈呀，那上我们这个东北三省这家可真冷。嗯，我风吹，
嗓子点就好了。嗯，对，调整还是有那么一点点吧，还好，然后要把装备搞好。你还没到极寒的时候，你跟我肥子，别到肥子叫你时。肥子我去过，去过漠河。哎呀，没有。但是我那时候去漠河，它没那么冷。现在，对，现在的漠河，现在漠河也很黑，跟哈尔滨差不多。要再过一段时间，漠河就冷了。4万多粉丝吧，4.5万。我直播是吧？直播的时候啊，你说那个榜上有奥的在线啊？对啊。这个有的时候300-500人，好的时候1000多人。对，你等到天天能播到几2-3天往上时候就行了，卖点货。你说就是在小树上吊死过人？啊！别吓我啊！我吓你啥呢？他真事儿啊，我也编不出来呀。哎呀！我编啥干啥呀？我昨天还在这里睡了好久了，我凌晨12点都在这里活动。是哪？就旁边这根树吗？就旁边这根树吗？啊？就旁边这根树吗？不知哪棵树。啊，不。原来一片小树林来的，有的砍了，有的好栽的。吊死俩。吊死两个。嗯、那是什么时候的事情呢、啊？2-3年了吧。2-3年了啊。啊。昨天我这帐篷的风还挺大的，我也想想就有点怕呀。他们跟儿子不对劲，打仗了，哥们就吊死了。啊，听到没有？不知道是吓唬我的还是真的，我得赶紧走啊，赶紧走。哎呀。